很有耐心又有毅力的菲菲，晚上好。爷爷今天来讲故事喽。今天的故事名称叫做《小鸟与大象》。从前，在南非广阔的草原上，住着一只小巧玲珑、黄色羽毛的小鸟和一头庞大强壮的大象。他们却是最要好的朋友，经常一起探索大自然，分享快乐和冒险。小鸟总是飞来飞去，观察着大地的变化，而大象则用它厚实的脚掌稳稳地走在土地上，感受着土地上每一寸泥土的温度。虽然它们的体型大小和生活方式完全不同，但这并不妨碍它们之间的深厚友谊。有一天，小鸟发现了一片结满红色果子的树林，它兴奋地飞到了大象身边，说：“这里有好多红红的果子，我们一起去吃吧。”大象笑着点点头，跟着小鸟来到了树林。可是，当大象试着用长长的鼻子夹住果子的时候，果树的枝干却承受不住大象强大的力气，红色的果子纷纷掉落在地面，变得脏兮兮的。小鸟见到这种情况，便轻轻地飞到了树梢，用它灵巧的嘴啄下一颗颗红色的果子，再把果子送到大象的嘴边。大象开心地嚼着果子，说：“谢谢你，小鸟，你的翅膀虽小，却能帮助我。”小鸟得意地说：“我们是朋友嘛。”日子一天一天过去，草原上进入了干旱没有下雨的季节，许多的水源都枯竭了，动物们开始四处去找水源。小鸟和大象也感受到了炎热的太阳晒着它们，烤着这个大地，他们也决定一起去寻找水源。小鸟呢，飞到天空中，用它锐利的双眼寻找远方的水池，而大象则伸出了它长长的鼻子，嗅着空气中的湿气，希望能够找到水的气息。过了一会儿，小鸟兴奋地叫着说：“我看到那边有一个闪闪发亮的水池。”便指引着大象往前走。大象跟着小鸟的指引呢，终于找到一个清澈的水池。它高兴地用鼻子吸起水来，洒在自己的身上，让身体呢凉爽一些。小鸟则俯冲下来，轻轻地啜饮着水面上的清泉。大象笑着说：“这次又让你帮助了我。”小鸟开心地回答说：“我们是朋友嘛。”过了几天，天空突然间变得乌云密布，一场大风暴即将来临了。小鸟害怕极了，它的巢穴搭在一棵细长的树上，狂风一吹就摇摇晃晃。大象看见这个情况，赶紧用自己的大耳朵挡住了风，又用身体帮小鸟遮住雨滴。大象说：“
快躲到我的背上来！”小鸟飞快地跳到大象的背上，藏在大象的耳朵后面，终于感到了温暖和安全。暴风雨呢，呼呼呼的持续了一整夜，但小鸟在大象的保护下安然无恙，没事。第二天，太阳露出笑脸了，乌云已经走了，暴风雨也停了。小鸟从大象的背上飞起来，开心地唱起了歌来，说：“大象朋友真伟大，保护小鸟不害怕。”大象微笑着说：“我们是朋友嘛。”又过了一段时间，小鸟发现有猎人要来到了草原，他们带着长长的绳索，好像想要捕捉大象。小鸟赶紧飞到大象的耳朵边，小声地说：“快走吧，猎人来了。”大象却摇摇头说：“我的家在这里，我不能离开。”小鸟呢，急得团团转。突然，它想出了一个好主意。它飞到了猎人的帐篷附近，开始发出了尖锐的鸟叫声，并不停地绕着猎人他们的头顶盘旋，让猎人们感到烦躁不安。其中一个猎人便说：“这鸟太吵了。”另外一个猎人也赞同说：“我们还是换个地方吧，这里声音太大了，小鸟已经叫得让动物们知道我们来打猎，动物可能都跑走了。”就这样，猎人们离开了，大象得救了。他感激地看着小鸟说：“谢谢你，是你的智慧救了我。”小鸟骄傲地拍拍翅膀说：“我们是朋友嘛。”从此以后，不论发生什么事，小鸟和大象都互相帮助，成为草原上最令人羡慕的好朋友。故事讲到这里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真正的友谊不是来自身体的大小或力量的大小，而是来自对彼此间的关心和照顾。故事讲完了，希望菲菲听完故事后有一个很美好的梦，让爷爷再跟你说 Good night。